其实我们一直在去做调整，在演唱会这一块也是想每一年都有一些变化。看到我之前演唱会的人应该有了解到，就是我们演唱会其实已经做成了一种比较创新的一个形式的演唱会了，区别于以前的体育馆体育场，互动性会多元化一些，体验感会觉得会更加像一个狂欢节的那种感觉，嘉年华。那其实最大的就是要考验，就是说一个临场反应，就有时候会临时要去现场即兴来创作音乐，和大家来去互动，然后和大家用音乐的方式来跟大家聊天，这样，然后甚至是即兴的现场临时改编歌曲，都就是这些互动性，所以这个其实需要锻炼。然后还有就是在台上讲话，我们的下午场是互动性比较多的，又可以跟歌迷打游戏，又是在台上跟大家一起打麻将，对对，然后还给歌迷过生日，这样。然后那其实台上又没有主持人，然后那其实全程就得靠我自己，好在也还可以请一个我的好朋友左立一起在台上，他弹吉他，这样就是需要我们两个人来把控整场的这个节奏的。对，其实这个其实还挺锻炼人的，就是要有趣要有互动，这个其实挺难的，对我来说其实挺挑战。